大家这是？莫非帝君回京了？仙乐，你来了。血雨探花，弯刀恶命。是的，所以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对不起，仙乐，你可知鬼事？有所耳闻。你可知鬼市如今是谁的地盘？嫉妒折煞了世人固执的眼神，谁在等？莫非是花城？花语皆无